超出不行，你刚才没有讲超出不算，没事，我哥就算了嘛，超出算了，你先放一个，对，啊，就压住了，压住了，哎呦，你们反应好快，气死我了，我现在是最棒的一个，啊，对，每次都是输，又玩上了，来。 那现在爆了，还没爆，还不叫爆，就是香蕉就是废了，在这一轮废了，六个，我怎么懂？盖住了，这变成现在六个了，新的一轮了啊！对了，没有六个。他现在，你输了没有？没有惩罚的吗？惩罚一张，然后再来一张。那这样，那我可以摁吗？没有，惩罚一张，再来一张。五个，对，这五个，这五个，对，那我都可以拿走吗？可以了。哦，哇，你明白吗？我们还在讨论上一把，你在弄这一把，他已经玩的是个啥？跟我上次玩的不是，怎么不是一个游戏呢？没事，输两把就会玩了。哟，吓人呢，没有。那香蕉废了是吗？对，现在废了。没有。那这个香蕉就一直很废哎，现在废，非香蕉没问题，有其他吗？ 就看我的了，没有，都在这儿废着，到你了。哎，没有六个，我的，六个，哦，我的，我拍到的。 你盖住了，对呀，你这手机想挡住我，你刚才就把手挡住我了，定位我不想跟他做，定位置我不想跟他做，麻烦死了，麻烦死了，不是，来，没有没有没有，到我了。 来，先盖一张，然后再下一张，对了，就下一张。对了，哎，哎呀，他好坏，他很会呀，你很会弄上一把的，对呀。我跟你说，我数学好吗？10以内他是王，10以内我是王。 到你了，到你了！哎，啊，对对，有五个是我的，哎呀呀呀呀！啊，这个人多不好。为什么呀？你每次都可以拍，因为你拍错了只罚一张，但是你拍对了，你可以全部拿走。对呀，你找到 bug 了。对。
来了，快点，快点，我看了，我看了。哎呀，厉害！哎，没多少，四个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一个，哎呀，你干嘛？一二三四五呀，快点！哎呀，哎，没有啊，没有啊，不是他香蕉，香蕉，哦，他是香蕉，哦，是香蕉啊，我跟你一样想的是这个绿的，我们还在嘲笑人家，对呀，完了，我要输了。爆掉，快！又不对，来啦！你算是碰了还是没碰啊？你想都没想。不是，他手先放着，再看一会儿啊。哦，是他赢了，是他赢了。你想都没想。不是，他手先放着，再想都没想。不是，他手先放着，再看一会儿啊。这是他赢了，我这种躺赢我是会很内疚的啦。曲奇，再一人一半。你什么一人一半？石头快没了。那这样，原来这样骂也是错的。对不起，我爱你。两张拿去，送给你。马上就结束了。我的，等一下，数一下手，拿起手去。可以啊，我只有两只在上面，你有几只在上面？你二三四，我有两只，我也是两只。你看，你这只还在外，你看这只在外面，在下面，我这只在这里。